戴上去可能我们有讲话，结果第1秒就电了。电人的就是张先生手上戴的止鼾器，常年有打呼困扰，就怕影响枕边人。在网络上看到买回来想试试效果，有1到10档是电流强度，没想到才刚戴上就中奖，针刺那种感觉，可能会被吓到，吓醒，整个睡意都没有了。只用1次失去信心，原本官网写30天鉴赏期。刘先生留言给厂商，没想到对方回我自己也有在用，调到1档就像在按摩，请他找客服办理售后，之后就直接消失不回复。使用说明：连续3次鼾声超过65分贝，机器感测到就会透过电流刺激悬雍垂，达到止鼾效果。实际测试，睡觉的人手上戴着止鼾手环，但其实旁边的人说话分贝随便都超过65分贝以上，也就是说他不用打呼就会被电到。睡觉时手机讯息连发，声音至少超过70分贝。想听轻柔音乐辅助入睡，测到62分贝，接近3次鼾声超过65分贝就会被电到的标准。医生解释，电流在临床上没有止鼾的说法，顶多被电醒，这样的作用就跟枕边人叫你起床没两样。类似商品有没有效，见仁见智。询问业者暂时不愿回复，但要被电到才能止鼾，恐怕让很多人望之却步。TVBS 新闻陈志宇、毕倩安、张雨熙桃园报道。